们的这个客机辅舱的带货基本上要比它更准点，稳定性比它强。那载运量也比它大，它本身这趟车呢能够装40吨的货。如果是客机呢，一般需要3台的这个737的货机才能装得下。那第二个呢，比陆运来说，它的时效最少要快半天，所以呢，对于这个客户的服务体验还是很好的。这是我们的高铁快运专用箱，我们铁路部门呢一直在积极地挖掘高铁运输的潜力，创新高铁列车的装载能力。